我们透过最新的卫星云图，看到台风的中心已经非常靠近台湾东半部的近海了，而且好大的一颗台风眼，它是一个大眼台。可事实上，过去的经验当中，通常眼睛很大的台风结构比较松散，但这个梅基难道是真的叫梅基就比较强吗？它跟一般的大眼台不太一样，眼睛很大，但是它的云系也是非常的扎实，而且很大一片。提醒大家，这个台风在侵袭的过程当中，不是只有雨它的风也很强。那很多人都说，说会不会跟这个上2个礼拜的莫兰迪一样强？其实它跟莫兰迪完全是不一样的状况它的风会有一点点配合上地形的作用，因为它是会登陆的，所以它的风的部分呢，其实特别这一次在北半部、东半部地区一定要多加的留意虽然是一个大眼台，但结构相当的扎实，而且它的这个螺旋雨带也很宽大，所以其实这个台风风的部分，专家都提醒说，你要用去年的苏迪勒的等级来对待它。那雨的部分也要特别的留意，因为全台的累积雨量都是多的，那有些地方甚至是特别多一定要注意。我们就来看看气象局给的这个是总雨量预测的部分其实这一次因为台风是首当其冲的宜兰花莲呢，再加上这个直接东北整个环流进来的关系呢，会在山区出现900毫米的一个累积雨量，这是最多的一个状况再来台东次等到叫做700毫米，山区也要注意，还有高屏的山区也会下到700毫米的累积雨量。可是宜花的山区跟高屏的山区状况不太一样，其实大家都知道，宜兰花莲好像从昨天晚上陆陆续续就已经开始出现累积雨量了，然后现在的雨势是大的，但是高屏山区其实都还没有开始下高屏山区要等到台风登陆，然后开始风场转了之后才会开始下，所以等于说高屏山区的降雨的时间是短的，它可能在1天到1天半的时间，今天呢可能中午开始到明天上半天这一段时间，然后就迅速的累积到700毫米的累积雨量，所以它是一个强雨势的状态，是强降雨的一个部分，高屏的山区一定要留意所以这一次宜花还有台东跟高屏的山区都要特别的留意这个坍方落石跟土石流的状况。那平地当然现在也是有些大潮的情形，所以这个低洼的地区要放海水倒灌，还有就是北部的山区也有机会累积到500毫米，像现在桃园的山区新竹的山区也都差不多接近300毫米了雨量还在累积当中，北部的山区也要注意。那还有就是中部南投的山区要注意，也会有600毫米的累积雨量。所以这个中度台风梅基目前看起来应该就是中台了啦，因为其实它的台风中心已经靠近了但虽然是中台，但是在雨量的部分，雨袭全台一定要注意。再来，我们就要看看雨区的预测，让大家有一个心理准备。一再提醒大家，中部、南部不是雨不下，是雨还没有到现在的状况，从早上8点钟到今天下午2点钟，整个比较明显的强降雨的部分、风雨的部分，还是比较集中在北部、东半部，特别是宜兰花莲以及台东的这个比较北边的地方。另外还有就是屏东的山区也开始有出现一些比较大的降雨了，但还是以东北为主。好了，到了今天下午到晚上这段时间，你可以看到在南部的地方，特别是高雄屏东比较明显一点，再来是高雄，其实这个雨量的累积也开始出现了，因为到了下午的时候，台风中心登陆之后，它的整个环流雨带进来之后，它有点风向转了所以南部的雨量就开始增加了。再来就是晚上了，晚上开始你就发现色块转移了，南部地区变得比较重了所以南部地区在今天晚上的降雨会明显的比北部、比东部都要来得多雨区就已经转到这个西南部地区了。再来是明天凌晨到明天早上这段时间其实东部西南部地区雨势还是会持续的下，但是量值上来讲，跟前一天的白天比起来，当然就会是比较少一些的。不过还是要提醒，因为雨势只要在持续，山区的土石其实就会蛮危险的所以还是要提醒整个西南部地区，特别是高屏的山区宜兰花莲的山区，务必多加留意。那其实你看，其实北部地区、中部地区雨都还是有的，所以大概到明天上半天左右，其实在降雨的部分都还是要持续。最快等到明天上半天真的台风已经很远了，整个环流后面的环流都已经离开之后，可能各地的状况才会比较缓和下来，一定要留意几个时间点。现在台风已经出陆了，而稍后在今天中午过后，大概2、3点的时候，台风中心会登陆，然后穿过整个台湾。今天下午就是台风整个穿过台湾的时间点，那这个时候全台其实都在暴风圈的笼罩底下，风雨都会非常的大。再次提醒大家今天这个几乎全台在下半天的时候都是停止上班上课的状态，一定要做好最佳的防台工作了。